哎哎，对，思颖，还有逸翔，逸翔其实可以考虑改名字啊，哎，叫做没有就不要叫逸翔，对，要不然就要拿出蛇来了，嘎嘎嘎嘎嘎，请出题。我爱的人呀，你们写单小心那边会看得到啦，对啦，可以啦，千里眼哦，啊没事，可以啦，这个很简单，没有怀疑你们啦，好，副歌一起来演唱好不好？来，我爱的人不是我的爱人，他心里每一寸都属于另一个人，他真幸福，幸福的真爱人，让我又爱又恨，他的爱这么大声，我爱的人，哎，好听好听好听，好歌。其实小春在唱歌有他个人味道，有个人味道才是最重要，对不对啊？男人味。好，恭喜得分，下面一题出题。再弹下去可能就三二耶，最好听的歌哈，好，好没有答案，好，我们看机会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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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请看，一二三，请亮答案，叫做遗失的美好，遗失的，我始终带着你，是吗？哦，哎，遗失的美好，你答对了，来。可惜耶。